这绝对是我见过最迷你的动物园，站在门口就能把整个园区尽收眼底。正当我捏着门票怀疑人生时，一只一展2米多的秃鹫从天而降，巨大的翅膀几乎要扫到我的鼻尖。它好奇地打量着我，没有一丝敌意。这座冷清的动物园里，每个生命都在用全部热情等待相遇。走进兔笼，毛茸茸的治愈力从四面八方涌来。只要蹲下身，兔子军团就会迈着小碎步把你团团围住。他们歪着脑袋用葡萄眼打量我时，我感觉整个人都要陷进这毛茸茸的温柔中。这里的鹦鹉会歪头杀，孔雀会开屏求关注，连儿苗都迈着大长腿过来蹭零食，像极了射牛症的鸟界超模。胖成煤气罐的大蕨正摊成弧饼晒太阳。爬行动物们虽然慵懒，看到我走近也会象征性的回应一下。那瞬间，我好像读懂了冷血动物独特的浪漫。最震撼的当属猴岛议会。当小猴仔无忧无虑的玩耍时，白胡子猴长老们正襟危坐在岩石上，或像在开股东大会。突然，猴群爆发激烈辩论，2只猴子打得尘土飞扬，荣耀属于胜利者，失败者终将黯然离场。离园时，夕阳正给吊桥镀上金边，欢迎再来的木牌在风中轻轻摇晃。虽然园子不大，设施也不算豪华，但每只动物眼里的光都在说它们在被好好爱着。希望猴子长老们的会议可以给这座动物园带来更多发展。等春天林间步道开满野花时，我一定要再来看看这些毛孩子们。毕竟被秃鹫扑过头的欢迎里，全世界独此一家。此外，这座小小的动物园藏在森林公园深处，但若是等到山花烂漫时，穿越森林的徒步本身就是一场童话之旅。